因为我们之前在做的过程里面，可能我会再把它讲解一次了啊。第一个我们刚刚讲过，我今天看到这样一个轨迹方式的时候，你要怎么去导？基本上我们先把图形画出来，再到你后面针尖不要对着，做好。我要把 C1 跟 C2 画出来。那 C1 的话，圆心是-10，所以在这边。C2 的话，圆心是10，那-10，我的半径是1，然后这个 C2 的话，半径是9，是大圆。那圆心的话是跟 C1 内切，跟 C1 外切，跟 C2 呢内切。所以我们找到其中某一个圆心呢，把它画出来。那这3个点的位置实际上是代表这3个圆的圆心。那题目要问的是这个 C 的圆心的轨迹方式是多少？是怎么方程式应该怎么写的哈？所以我们先假设 C 的圆心就叫做 SY， 然后呢这个圆的半径呢，我们把它叫做 R 好了，半径叫做 R。那这时候我们来做一些事情哈，我把 C1 跟这个 C 呢连接起来，还有 C 呢跟 C2 呢连接起来。从图形上来看，我知道这一段呢，指的就是我的半径 R。那我如果把这个圆心呢连接出去到这边的话呢，这个半径呢也是多少？也是 R。所以在这边我要取一个东西，我要取出 C1 的长度，是不是刚好等于 R 再加上这一小段，是不是等于 R 加1？对不对？好，那如果连接 C 跟 C2 的话呢 ，C 跟 C2 连接起来会等于多少？这一段。那这一段的话，我如果从这个点连到这里的话，这刚好是 C2 的半径。C2 半径是多少？9。那这段是 R， 所以这一小段是等于9减掉 R， 所以我可以写成9减掉 R。如果把这个当做第一式，把这个当做第二式，那这时候你发现，你把1跟2加起来，1加的结果 C1 加上 C2， 这2个一加刚好等于几？刚好等于10。所以这时候你发现，这个半径好像就不会在以 C1 跟 C2 来讲的话。这个半径会不会说这个值是等于固定是10吧？那跟半径有没有关系？你就发现没有关系了，因为这个在绕的时候，这个圆在这里，当它绕到这个地方的时候，这个圆是更小的，所以它的半径实际上是在会改变。但是我们从这个地方发现说，你的 C1 加上 C2， 也就是圆心这个圆心的点到这个 C1 这个圆心的点呢，这2个距离的和跟这个C2 这2段距离的呢，它是固定的值，所以从这边我就可以想到说，我们在讲椭圆的方程式的时候，告诉各位 ，PF1 加上 PF2 等于多少？2A， 所以这是椭圆的一个定义吧。所以如果你把它想象成 C 呢，圆心的一个圆心坐标就叫做 P，C1 就当做 F1，C2 就当 F2 的话，那这里不就是 PF1 加 PF2 等于多少？10。所以圆心的轨迹方式。从这边分析，我可以找圆心的一个轨迹方式，实际上就是以 C1、C2 为交点，好，而且2A 等于多少？10，A 等于5的椭圆。好，所以从这边我可以知道。好，那我今天要写椭圆方式的话，我要找中心。好，我的中心等于多少？中心的话就是 C1 跟 C2 的中点 ，C1 是-10，C2 是10，所以2个加起来多少？00。中心有了 ，A 等于5，而且2C 等于多少？2 2C 是 C1 加 C2 的距离 ，C1 -10到10的距离几个单位？2个单位，所以2C 等于2，C 等于几？1，C 等于1 ，A 等于5，所以我要找他要找谁？找 B， 等于多少？根号25减1，根号24减多少？2根号6，所以 A 跟 B 都有了。方程式怎么写？中心是00，所以方程式这样写咯 ，S 平方除以多少加上 Y 平方除以多少等于1。好，分母谁比较大？昨天有同学问到说，我怎么判断谁比较大？还记得吧？水平的还是垂直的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这是一个水平还是垂直的？
水平的，因为我的焦点跟中心它们在同一个轴上面 ，S 轴上面，那是水平的一个坐标。水平的话 ，S 的分母较大，所以 S 的分母是0平方，所以这个是写25这个阶级24，然后就可以把它的方程式怎样把它找出来。好，所以这个地方重点是你的图形能够画得出来。好，当然如果你手边有圆规工具的话，会比较好画。好，那这是一个处理的方式。记得在找轨迹方式的时候，把图形画出来，然后就现有已知的点。它如果要找那个圆径的轨迹方式，那你就把圆径假设成你未知的一个点坐标，然后另外2个点的圆径的坐标，你如果知道，还有半径知道的话，你就说从圆径跟半径的方式来找它们的关系式。啊，你就要记住这件事情。把未知的那个点，我要找那个轨迹的方式的点的坐标呢，假设成是未知的 x、y， 然后已知的圆心点坐标找出来，还有已知的半径找出来，去写出它们的关系式。好，当然这个部分你要花比较多时间去思考，观察图形，你才能够去列式哈。所以这个部分各位大家好好补充一下，然后再看一下有没有什么其他问题。